到处跳。哎，捡鱼了！这么热的天，脑清水是种什么体验？把鸭子都脏成这样了，也不来水，这脏的我都看不下去了。下去吧，带点两个家伙下来降降温，实在是太热了。好大一只青蛙，这种青蛙好多年没见过了。小时候我们这个池塘里面特别多，它跳到那个花坛后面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。青蛙是益虫，我们只是看一下，不能伤害它们。哦，潜水了。这个家伙什么时候上岸了？又跳下去了。这还有一只土青蛙，趴在这里晒太阳。哎呦，我去，到处跳。哎，捡鱼了！这，直接跳到岸上来了。是一条莲子鱼，太小了，放下去吧。夏天这个池塘还是特别有意思，有鱼有虾，还有青蛙，小鸭子还可以在里面游泳。你这个家伙一直在里面叫，你也想下去玩吗？听说狗子也可以游泳，我给它带下来之后，把那两个鸭子都吓跑了。哎，一条鱼直接跳到轴筏上来了，差点被狗子抓住了，还好它跑得快。它还挺喜欢在这上面玩的，特别凉快，也不乱叫了。你这是把绳子啃断吗？绳子啃断了，你就只有在水里面去了。这两个家伙不跟狗子玩了，跑了。现在干净多了，总算是洗白了。差点给你忘在下面了，你这个家伙，待在下面凉快，它也不叫。玩好了吧？带你上去了。走，这下边特别凉快，它待在这里都不出声。走喽，上去了。